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本期的新闻快递。今天我们将讨论一个在美国健身房引起争议的话题。近年来，美国健身房的风气出现了一些异常现象，许多女性在健身过程中遇到困难，却发现周围的男性不仅不施以援手，甚至还会避之唯恐不及。一些女性在健身房拍摄自己的训练过程，但往往会录到周围男性的身影。有些女性会在后置中加上有奇怪的男人一直在看我等字幕，使得这些男性被贴上不好的标签。这些影片在网络上引发了广泛讨论，让男性开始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他们开始避免与正在拍摄的女性接触，甚至有些人会与他们起争执。这种风气已经成为了美国健身房的特色，男性们为了避嫌而远离，也导致了一些女性在遇到困难时无人施以援手。以上就是今天的新闻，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